这个鸡小龙采个蘑菇半天了还不回来，熊大鸡，你安静点儿！要知道，打扰我玩游戏可没有好下场。蘑菇？哪有蘑菇呀？嘿嘿嘿，竟然没事儿，不过，嘿嘿，四大祖先保佑，终于让我抓到鸡小龙了。那我们赶快去做鸡料理吧。不好，是瘦高高和胖乎乎，鸡丁，咱们该怎么办呢？小龙在他们手上，不能硬来，先跟着他们再说。鸡丁有没有办法呀？我们就看着小龙被他们吃掉嘛。有了。真的？胖乎乎，快点点火点火呀！是。怪物来了！怪物这么多！天哪！怪物一定会吃掉我们的！救命啊！我们一定是被包围了。不要吃我！不要吃我！不要吃我们呀！求求你们！不要吃我们！鸡丁这招真聪明！不要吃我们！不要吃！不要吃我们！不要吃！不要吃！求求你们！啊！是谁说我瘦高高？快出来！两个笨蛋！鸡丁，看我抓到你怎么吃掉你！来呀来呀，来抓我呀！停！你们看这儿。笨蛋就是笨蛋。气死我了！咱们能不能休息会儿啊？还不行呢，咱们要赶在狩猎时间到来前离开森林。小鸡们，你们的自由行该结束了。我是狼，我是不会让你们得逞的。对付鸡小龙嘛，我有制胜的法宝，无敌小强，去吧。小强！我怕怕怕怕怕呀！鸡小龙不在了，看你们怎么办！鸡丁，这里就交给你了。好可怕，好可怕！鸡丁，你就投降吧。完了，鸡丁！你们两个坏蛋，我是不会投降的。来吧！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上啊！嘿！
幸亏我逃得快，要不然就被那两只黄鼠狼给吃了。是果子，哈哈哈哈，太好了，就熊大姐一个人，跟我上，胖乎乎。看上去就好吃，真好吃。胖乎乎，咱们上。来呀！鼠哥哥胖乎乎，他们怎么在这儿啊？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看你还能耍什么花招！胖乎乎，我们上！快跑！别跑，熊大鸡！熊大鸡，你跑不掉的！快上，别让他跑了！怎么办？怎么办呢？啊哈！马蜂窝！快上，快上！让你们尝尝我的厉害！嘿！我的屁股，救命啊！熊大鸡，我是不会放过你的。他又上来了，可恶，快跑。太好玩了。熊大鸡，别得意，看你往哪儿跑。不好，你跑。可恶。好像是跑呼呼哎。Hello， 熊大鸡。害怕吗？知道后果了吗？做好心理准备了吗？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吃到鸡，我们下辈子还抓鸡吗？难道我们就要去见祖先了吗？天堂还有小鸡吗？他们好像没有追上来了。终于安全了。离开狩猎区，我们也安全啦！这下黄鼠狼可尝到了当猎物的滋味。没错。这么快就到天堂了？这天堂好像是刚刚的丛林啊！我没死啊！笨蛋，笨蛋，笨蛋，快醒醒！快醒醒啊！树哥哥，天堂这么快就到了。笨蛋，快起来，这不是天堂。你摸摸你的胸口。我没有事。快起来，把小鸡给我追回来。好。吃到鸡哪有脸去见祖先呢？还去抓鸡呀？抓不到鸡，誓不罢休。胖乎乎，你闻到烧焦的味道了吗？鼠哥哥，你的尾巴！世界冒险。
要抓到你。挺起胸，别再犹豫，在大草原上驾驶着轰炸机。睁开眼，这是哪里？正待在鲸鱼肚里。